52岁的女星叶子楣，1994年为爱喜颖而交往26年的医生男友，去年11月心脏病过世。至于同样是52岁的港星王祖贤，31日才欢度生日，还在网络 PO 上美照，只见他穿着紧身皮裤，大秀笔直长腿，仙气逼人。站在圣诞树前，穿着紧身皮裤，秀出笔直长腿，永远的小倩王祖贤，淡出演艺圈多年，最近在网络上晒美照。31日欢庆52岁生日，尽管年过半百，依旧冻龄，充满仙气。说起王祖贤，1987年演《倩女幽魂》红遍亚洲，近几年定居加拿大，不时网络 PO 美照，灵气破表。许多网友也曾野生捕获王祖贤，包括弯腰驼背吃火锅，或是逛卖场、逛百货，身材略显丰腴，和自己 PO 的仙气照片略有差距。同样是52岁的，还有港星叶子楣。90年代红遍港台的叶子楣，荧幕前不吝啬展现好身材，性感指数破表。1994年为爱喜颖，和己骨神经科医生男友同居，交往26年时间。传出男友在去年11月因为心脏病发过世，也让叶子楣痛失挚爱。叶子楣喜颖后的都是专心做少奶奶。跟男友有空时逛街都不化妆。过去两人多次被拍到手牵手逛街，叶子楣洗尽铅华，打扮朴素，跟一般的婆婆妈妈没两样。因为叶子楣跟男友没有婚姻关系，也没办法继承财产，对她的打击肯定也不小。